被判宗法器真正的力量所击中的师傅，不但安然无恙，更使出了前所未见的超级绝招——乾坤镇妖塔。虽然耗尽体力，却也成功打败了烛龙与钟芒。两位判官应该已经无力再战，先去驱散他们体内的混沌。就在我们要净化两位判官之际，判宗三大判官中的最后一位，曾经袭击过明月的刑天现身阻挠。在遣走烛龙与钟芒后，意图夺取念心匣的刑天，更在无意中道出师父命不久矣的事实。宗主大人有令，交出念心匣，不然大师自保。念心匣乃念宗至宝，岂能交给你这样的魔物？师父，你怎么了？难道我已经到极限了吗？我就说他不行了吧。师父，你没事吧？孩子们，我恐怕可恶，我让你跟他拼了。白藤，师父，为师有话要说。孩子们，这个刑天所言不假，我体内的运力已经耗尽，以后的路为师恐怕不能再陪伴你们了。都怪我。不松，你已经尽力了，为师希望你们能够彼此照顾，齐心协力，永远坚守信念，不忘星罗般的使命。大飞，师父，你是个会为他猫着想的孩子，这份温柔也一定会使你越来越强大，一定要记住。我记住了，师父。小青，师父，你聪明伶俐，我不在了，这几个笨小子你得多费心了。还有女孩子家不要总是那么凶。我知道了。白糖，白糖在。你身上有坚定的信念和无穷的潜力，也许破例收你为徒是我这辈子最正确的决定。师父，我一定不会辜负您的期望。武松啊，师父，你总喜欢争强好胜，这是你的优点，但不要为此忽略了更重要的东西。为师相信你迟早能明白这其中的道理。念心匣你们要好好保管，千万不要让它落入敌人的手中。是，师父。看到你们能成长至此，为师已经很欣慰了。相信你们一定不会让我失望，为师先走一步了。怪不得大人说开场白实在是太浪费时间了，是时候送他上路了。有我武松在，你休想。白藤，你还不能顺利变身，留在这儿守护师父。
不量力。你们没事吧？可恶！虚无放逐！师父！这是什么招式？那只老猫竟然消失了！都怪我，都怪我不够强大。小帅猫，来嘛，让我赐予你强大的力量。喂，接着打呀！大人吩咐的事情还没办完呢。武松，小心！拿命来！武松！丸子，你这臭皮筋，倒是打起精神了！师父刚把一切都托付给我们，不能让他失望。真碍事！老飞，交给俺吧！天机鼎，小青，看你的了！你好！为师父报仇！赢了！武松，白糖！这里面就是聂心侠吧？不好，聂心侠！聂心侠到手了，大人一定会很高兴的。谁听我？果真是个没脑子的家伙，这么快就忘了我是谁吗？明月。明月，又出风头。明月，原来是我的手下败将。接着，他们的目的就是这个聂星侠，拼死也要好好保管，绝不能让他们得逞。明月，小心，这家伙很厉害，师父就是被他害死的。在我看来，你们的师父才是最称职的金巨猫，他即使身负重伤也要战斗到最后一刻，可是你们遇到困难只会退缩，口口声声说要拯救猫土，却这么轻易就要放弃了，你们又怎么能对得起他对你们的教导？我金巨猫白糖绝不轻言放弃。我们绝不背弃对师父的承诺，不能让这魔物小瞧俺们。那就让他见识一下星罗般的厉害。